注意看，这是一块海上礁石，一艘巨大的船正在朝它吹着泥沙，不需要多长时间，这个礁石就能慢慢变大，大到可以在上面种椰子树、盖楼、种菜、修飞机场。这种船有个很朴实的名字——挖泥船，它让大自然见识到了什么是人类的鬼斧神工。挖泥船的工作原理是什么？在挖泥船的船首部位，一个巨型绞刀阵列在转动，每组绞刀都配备了大功率的永磁电机驱动，它的转速比较慢，就和纵构机的刀盘一样，扭矩却非常大。当挖泥作业启动时，绞刀特殊设计的锯齿形刀齿可以将海底岩石绞碎。紧随绞刀后方的是直径超过2米的吸泥口，这里连接着2台并列的离心式泥泵机组，单台功率有几兆瓦，通过超大吸力将泥水碎石混合物抽吸至船舱。接着，泥泵机组采用3级增压设计，将这些泥沙碎石混着海水泵到礁石之上。为了让挖泥更加稳定，我国的天鲲号挖泥船有一个独特的双足定位装置，在它的船尾两侧各有一根重达120吨的钢桩，由液压顶驱动，在移动时可以交替插入海底深处。不过2根钢桩交替使用还是不足以固定一艘大型挖泥船，还需要配合船首和船尾抛射的横移毛锚缆系统进行固定，形成一个更稳定的多点定位系统。当一侧钢桩固定时，船体以这根钢桩为支点进行扇形移动，通过钢缆，船头可以摆动，能实现每小时横向移动15米的精准作业。在挖泥船上面有一个智能控制中心，它是挖泥船的大脑，通过上千个传感器实时监测船舶和绞刀的各项数据，包括扭矩、泥泵、压力、定位精度等参数。操作员只需坐在驾驶舱里就可以。它通过计算机的3维建模界面，可以清晰看到海面以下的情况。天鲲号目前是世界上最好的挖泥船之一，因为中国南海有很多礁石和小岛，它们又远离陆地，用大卡车拉渣土来填也不现实。所以天鲲号使用4个柴油机组外加2个储能电池组，总功率输出有25.8兆瓦。电池组可以给挖泥设备供电，也可以给船舶上船员的生活供电。在挖泥的时候，柴油机的动力分配给绞刀和泵机，当船要进行定位作业的时候，电池组可以提供动力。天鲲号后面的排泥管外面包裹着聚乙烯浮标，浮力都是经过精准计算的，可以让排泥管道漂浮在海面上，方便泥浆输送，还方便回收。它的输送能力极其强大，泵机通过它能把海泥和海沙碎石排到15公里以外的小岛上，效率非常高，每小时能输送相当于600辆卡车拉的泥土，哪里不平填哪里，哪里不够高就把它垫高。有了挖泥船后，在美国的光学卫星镜头下，神奇的现象发生了。他们发现南海的小岛礁正在生长。为什么要用挖泥船把岛礁给扩大呢？我们习惯使用岛礁这个词，其实在国际海洋公约那里，岛和礁有着明确的不同。岛的定义是必须达到一定面积，通常要在500平方米以上，四面环海，不与大陆有连接，而且最好是有植物在上面生长，还有海鸟栖息，在涨潮时候也有陆地露出来。而礁呢，一般面积很小，指的是海中的岩石，或者是聚集到一起的珊瑚石。突出水面的叫明礁，在海平面以下的叫暗礁。暗礁在水面上是可以看出来的，它与海底明显不同，是岛还是礁，背后代表的海洋权益可是不一样的。岛屿是有领海、大陆架、毗连区、专属经济区的。礁石如果不满足低潮时露出海面，也就是干出礁，那么它是没有领海这一说的。当然，国际公约上说是要自然形成的。不过自然这个词有点意思，柴油机里的柴油是不是自然的馈赠？人也是自然的一部分。挖泥船用的钢铁也取自自然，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多了去了。抛开这些复杂的公约不谈，用挖泥船来把礁填成岛有很多好处。第一个好处不言自明，增加了陆地面积。礁石变成岛屿以后，可以在上面种菜、养牛，发展旅游业，还能搞个度假村。第二，在挖掘的过程中，礁周围的海底会变深，可以修建码头和港口，吨位大的船舶也可以靠近这些改造过的岛。这些岛在战时也十分重要，它就相当于一艘永不沉没的巨型航母。福建号航母的甲板面积不小，可也比不了永暑岛的面积。现在永暑岛有2.8平方公里，10艘航母也没这么大，上面可以装备的东西就太多了，反舰导弹、发射井、机场跑道、反导拦截系统、油库等等。